欢迎加入秦朝与我神说天堂。今天又来肯克3案，翅膀来了，集火王阿，在熟悉不过的海面，是时候该出本暗杀者了吧？你各位准备上榜啦！又来到钱巴巴的乌贼，都说乌贼很有墨水，但不管怎么敲就是没了，依旧死去。最近好像大家都不想打徐曼，但为了基座必须拼下去，是时候来个基座了吧？结果没料，不要忘了，你这2天都是在